这一尊难得一见的四面八臂文殊菩萨就供奉在台北重庆南路上的文殊院。文殊院是一个充满设计感与禅意的复合式空间，提供大众在繁华的都市内既能放松身心，又能礼敬文殊菩萨。进门的吉祥小站，欢迎大家点一杯现打果汁，坐下来放松一下。文殊菩萨，思一切如来之智慧，又名智慧佛。修习文殊菩萨法，能开发具生智，坚固记忆，令得聪辩，了知诸法真实意，消除余业，破除愚痴，得诸佛菩萨之般若智慧，破除无明黑暗。许多善信会在文殊菩萨前点亮文殊光明灯，祈请智慧开敷，学业事业皆顺利。另外，文殊院里还有两棵祈愿树，祈愿树上挂满了信众写满心愿的祈愿条。走入文殊院内部，还有一个偌大的泡茶空间，在南摩第三世多杰羌佛多幅复制画围绕的典雅环境中，让忙碌的都市人有一个泡茶歇脚、回归淳朴的地方。走上二楼，更是在都市丛林当中绝无仅有的静坐中心。文殊院二楼的静坐中心，中间供奉观自在菩萨，让静坐的人们更能够静心、静心。静坐中心的天花板，更有世界佛教正心会指导金刚上师恒信加措仁波切的巧思，请来尼泊尔的喇嘛，一笔一画绘出意象福慧圆满的天空。同时，文殊院更是世界佛教正心会代表美国圣基寺在台湾举行佛教金刚杠拿杵上座与金刚钩拿杵上座测试的测试会场，吸引全台佛教徒前来测试。在台北市重庆南路上有一间文殊院，欢迎大众前来礼敬文殊菩萨。